台准是以5000万交保，并且佩戴电子脚环监控。检方不服，提出了抗告，高等法院审理之后，6号下午裁定撤销交保，发回新北地院重新的裁定。新北地院7号下午重新开声押庭，法官认为被告有逃亡串供。 共犯证词之余呢，是有羁押的必要性的，因此裁定应该要刑讯押的禁见，并禁止接见通信。